大家好，我是二进制老王。这次恢复的是一块西数1元素的移动硬盘。据客户描述这块盘是之前发到过淘宝的数据恢复店。淘宝的商家说这块硬盘的磁头有问题，需要开盘做数据恢复，但是商家那边没有这个硬盘的配件，所以就把这块硬盘又发回到客户。那基本上就等于是一个放弃的状态。然后这个客户呢，他也是老王我的粉丝。那经过一番沟通，我觉得这个硬盘应该还有救，就让他发到我这边了。然后这个盘呢，它也是一个 USB 的这个电路板。然后这种硬盘它要做数据恢复呢，首先我们需要找到一个对应的SATA 板。因为现在我们主流的这个数据恢复设备，不论是 MRT 还是 PC3000，都是使用的这个 SATA 口来进行这个设备与硬盘的连接的所以第一步我们是需要找到一个对应的 SATA 板。然后老王这边也收集了不少这样的盘，也有很多配件。这个 SATA 板我已经转接好了，已经放到这个坏盘上了。接下来我们在 MRT 的这个数据恢复设备上给这个硬盘通电。我现在还没有换磁头，我们听一下这个声音。可以听到这个硬盘在刚通电的时候，这个起转的声音还行，但是在初始化的进程中，它还是有一些砂轮机打磨的那种尖锐的声音像这样的声音的话，一般就表明这个硬盘的磁头一定是有问题的。那我们现在就到无尘室，把这个硬盘的磁头做一下更换。然后我们首先把圆盘的磁头拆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个白色的塑料是磁头纤维器，这个磁头纤维器卡住的呢就是磁头。然后这个硬盘的磁头可以看到，很明显最上方的这个磁头它已经是完全变形了。那基本上如果说硬盘的磁头变形到这个程度，那一定是会出现像刚才那种声音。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是一定要进行磁头更换的。现在我们就把这个背键盘的这个好磁头我们拆下来然后再放到这个坏盘中。然后开盘的时候，我比较建议的一种方式是用左手把硬盘拿起来捏在手上，然后盘片略微的向右倾斜。取出硬盘的磁头之前，一定是要把磁头纤维器先卡上去，以免硬盘的磁头在划出盘片之后粘在一起。如果没有磁头纤维器的话，可以使用泡沫或者这个塑料片来代替。反正就是有一点，一定是不能让磁头搅在一起。OK， 现在磁头已经更换完毕。现在我们再把这个硬盘接到 MRT 的这个数据恢复卡上我们再次通电来听一下这个硬盘上电的这个声音。很明显，这个硬盘在更换完磁头之后呢，通电的声音要比之前好得多，是没有之前那种砂轮机的声音的。在进入到系数的专修程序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硬盘的序列号还有这个容量都正常识别到了，然后读固件的速度也比较的快。
那说明这个硬盘基本上就是一个典型的磁头故障。然后现在在硬盘能够完全正常初始化之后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硬盘的散区，特别是看一下零散区能不能够读到55A。现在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数据读取是正常的。然后现在我们就可以跳转到这个数据拷贝的程序，做一下这个全盘的克隆镜像。在创建好任务之后呢，我们首先检查一下这个硬盘的分区表，然后分区表在展开的时候是非常的顺利的，几乎没有一丝的卡顿，那说明这个盘片是没有什么伤的，这个是一个比较好的现象。在硬盘做数据拷贝和克隆之前呢，我们一般是需要做一个磁头位图的创建，这个是为了方便我们去对每一个头的数据进行分开拷贝。比方说这个硬盘可能有7、8个头吧，可能中间的3号头、4号头读取不畅，或者说读得很慢，或者根本不能读。这样的情况下，创建磁头位图，我们可以先把别的磁头的数据先读出来，然后可以看到在拷贝的时候，这个磁头的速度还是挺给力的。OK，那这个案例我们就分享完毕了。我是金智老王，您隔壁的数据恢复专家，咱们下期见。